OK，然后接下来呢，给大家读的故事叫做幸福小铺。然后大家困了就可以准备睡了，好吗？在小镇的尽头有一家小店，说是一家店，店里却没有店员上班，也不卖什么商品。不过这家店里摆着的东西也会有顾客上门。小店的名字叫 Life 幸福小铺。顾客要是在店里看中了什么需要的东西，喜欢的东西，就可以带回家。不过作为交换，要把自己不再使用的东西，希望别人还能使用的东西留下来。Life 幸福小铺就这样日复一日。一个寒风刺骨的日子，一位老奶奶走进了 Life 幸福小铺。她把带来的一些小纸袋和写有留言的卡片一起放到了架子上。卡片上写着：老爷爷以前特别喜欢种花，这些是他准备的春天开花的种子。原来老奶奶突然变成孤零零的一个人，十分悲伤，没有心情种花了。回想起和老爷爷一起来小铺的那些快乐的日子，老奶奶又有些难过了。老奶奶轻轻地叹了口气，正准备回家时，目光停在了摆放在门口的相框上。相框旁边还放着一张小卡片，上面写着回忆永恒。老奶奶轻轻地把相框拿到手中。一个男孩走进 Life 幸福小铺。男孩好奇地站在店里，一边走一边看。男孩看到老奶奶留下的卡片，便拿起一个装着花种的小纸袋。他想，今年我不要爸爸妈妈帮忙，我要自己种花。男孩确认已经把自己的名字写在图书封面的背面后，便把它和卡片一起摆到架子上。卡片上写着：这本书太有趣了，我都能背下来了。我也很珍惜这本书。这本图画书是男孩小时候他的爷爷从小铺带回来送给他的。一个小女孩坐在婴儿车里，她的爸爸妈妈推着她走进了幸福小铺。爸爸在书架上找到了一本至今难忘的图画书，翻开这本书的封面，映入眼帘的是每一个认真读过它的孩子的名字。他把书拿给小女孩的妈妈看，上面第一个名字就是他写的。然后他把这本书拿给了婴儿车里的小女孩。小女孩的妈妈拿起一袋花种，她想让孩子们在开满鲜花的园子里玩。作为交换，小女孩的爸爸妈妈把一对咖啡杯放到桌子上。这对咖啡杯他们一直很珍惜地用到现在。他们还附上了一张留言卡，上面写着：我们要换全家人用的杯子了，以前的二人世界很幸福，现在更幸福。一对年轻人走进幸福小铺，两人拿起那对咖啡杯，开心地聊起了即将开始的新生活。然后他们又拿起一袋花种，打算一起种花。作为交换，这对年轻人留下了一叠可爱的信封和信纸，并附上一张留言卡，上面写着：
我们以后再也不用写信了，可以时时刻刻在一起聊天了。一个女孩走进幸福小铺，女孩是来找信纸和信封的。她很快就发现了桌子上放着可爱的信纸和信封，接着她从手中的小包里拿出一件小的不能再小的背心儿，挂在了衣架上。背心上夹着一张留言卡，上面写着：我第一次穿这件背心时，感觉自己好像变成大姐姐了，相信你也一定会有同样的感觉。然后女孩拿着2包装着花种的小纸袋，她想把花种和信一起寄给搬到远方小镇的好朋友。就这样，总会有人在幸福小铺里留下些什么，又带走些什么。春天来了，老奶奶带着夏天开花的种子，再次走进幸福小铺。老奶奶依然沉浸在悲伤中，她一边轻轻地叹气，一边推开了门。就在这时，老奶奶惊讶的一句话都说不出来，她仿佛就站在老爷爷的花圃里。每一个花团锦簇的花盆里都附着留言卡。原来每位拿走老爷爷花种的人，在花开后又都带回了1-2盆，放到了店里。老奶奶悲伤得太久，不知不觉间，冬天已经过去了，春天悄悄来临。老奶奶在花丛中坐了下来，久久地凝望着这些盛开的花朵，还有留言卡。渐渐的，一阵温暖明亮的微风轻轻拂过她的心头。老奶奶把带来的装着花种的小纸袋留下了一半，然后走出了小铺，来到大街上。她看到家家户户的窗台上盛开着鲜花，正在向她绽放出满满的笑容。老奶奶刚才在来的路上，一路都低着头，完全没有注意到这些美丽的花朵。可是当她抬起头时，她找到了幸福。回家的路上，老奶奶看到了小镇上到处盛开着老爷爷的花，还看到了那些种花的人充满活力的样子。老奶奶把开满鲜花的盆栽摆到老爷爷的相框前，这时她好像听到了老爷爷正穿过花圃向她走来的轻快脚步声，就好像在跟老爷爷商量似的。老奶奶要开始准备播种夏天开花的种子了。今天在幸福小铺里，依然会有人留下些什么，同时又带走些什么。是的，有看得见的东西，也有看不见的东西。